一名47岁、年薪130万的网友在网络上发问：目前一个人要负责15个专案，累到得恐慌症，是否要换工作？是不是真的受不了？受不了，当然就赶快离开了吧。应该不要离职。怎么说？因为我觉得年薪130万算不错啦。民众看法两极，网友自己也说，目前存款400万，没有房贷，但有2个小孩还在念书，待在这家公司已经8年，近几年专案越来越多，这个月其中一个专案电路图弄错，样品跳线一条，被上司骂到臭头。太多专案揽在身上，我确实证明你是公司不可多得的一个人才，但是确实还是要跟自己的上司讨论一下，是不是工作能够再找一些人来这个分担哦。算什么？我出卖。电影中职场较劲，现实生活网友也回应，很敢给的公司已经没有了，45K 起跳，鸟事一样一堆，还没有主管职，你能接受吗？也有网友经验分享，压力大到曾经忘记回家的路，甚至出现鬼剃头、躁郁症，偷偷找过工作，但发现职场要的都是基层员工，面试的主管眼神都透露，你年纪这么大，我管得动吗？中年转职的话，一定要先放下身段嘛，找出压力点啦、啊，你不离开，离开还不一定解决问题的，是不是有过劳一个状况？如果确实影响到身心健康。我觉得你赚再多钱也是没有用的。当事人后来也回应，若明年2月底恐慌症没有好转，就决定离职。看来工作和身体状况间要找到平衡，才能长久。东森财经新闻，李丁丁、黄福祥，台北报道。